超過80小時之後，火勢受控。先後有兩個消防員殉職，10人受傷。尋日受傷嘅兩個消防員情況轉為穩定。消防處話，最先起火嘅3樓火勢有改善，但部分室內温度仍然係高。淘大工業村現場仍然有煙霧出，火場內部有大量嘅鐵架倒冧。消防人員向大廈的3樓和4樓射水，煙霧隊進入火場視察。在晚上有一個消防員不舒服，救護人員檢查之後，他沒有大礙，無需送院。消防處說滅火的進度符合預期，其中起火的3樓200多個迷你倉已經爆破了超過一半。我們需要就控制了火之後，跟住先至進行咧，每一個係受到火波及嗰啲咁嘅迷你倉咧，進行咧係爆破，而係咧我係需要將入邊嗰啲著咗嘅雜物咧攞出嚟，將佢咧係淋熄佢。如果我哋留翻佢喺嗰個箱入邊，由佢自己喺度燃燒咧，係呢個唔係一個合適嘅滅火方法。消防員喺街邊輪流休息。有市民就在天橋掛上橫額表示支持，不少市民將水、補充飲品和生果等的物資送到嚟現場，被消防員補充體力，亦都有市民留低字條答謝他哋的付出。消防尋日將滅火策略改為進攻式，再有3個消防員受傷，其中37歲的消防隊木許志傑送院後不治。多个消防工会开记者会，有消防员提供火场的相。消防主任协会话已经向当局反映，希望部署更加谨慎，同埋加重考虑前线人员的安全，强调不应该质疑进攻式的策略。进攻并不代表我哋将啲人冲啊咁冲晒入去，我哋是因应嗰个现场的温度有冇下降到适合我哋进入呢，進入幾多咧？深入幾深咧？我哋一個都不能少。我哋有同事好激動，個原因就係我哋派幾多人入去，係應該帶翻幾多人走。嗰啲所謂嘅傳言，我哋覺得如果佢唔係無知，佢就係別有用心。消防處職工總會就話，目前黃金戰衣的裝備在1000度高温有8秒的抗火能力，但亦都比較熱，有可能引發熱衰竭的問題。當局承諾會探討點樣改善。無線電視記者李盼龍報道。火警至到而家有2個消防員殉職。消防及救護學院為殉職的高級消防隊長張耀星同埋消防隊木許志傑撤掉現場，有市民留言表達心意。行政長官梁振英到許志傑隸屬的觀塘消防局簽調研冊，對於有聲音提出是否可以放棄救火，梁振英就說如果不做好滅火工作，會波及旁邊的兩座大廈，希望市民相信消防的專業。中聯辦主任張曉明亦都有到場調研。有專家連續2日視察淘大工業村，認為暫時沒有全棟倒冧的危險，但不排除會局部倒冧。4級火燒了3日幾，測量師學會前主席何巨業連續2日都有去到外圍視察。他認為淘大工業村部分非主力的外牆裂痕有擴散和加大，而主力牆的裂痕沒有明顯增加，狀況沒有惡化跡象。我相信整體倒塌的危機真的真的不大的。所以但是局部裏面個別的構件有變化，或者 有局部的倒塌，這個不排除，因為它始終個樓層的平面都很大，所以你個別有幾個柱位可能出了問題，我相信就對比例上對整個樓宇平面的結構的範圍都是小。根據圖則，主力牆集中在3個區域，分別在工廈的後方和前方的2端，形成品字形，原理就好像三腳凳咁支撐住成棟樓的結構。屋宇署早前話，淘大工業村2樓內部結構良好。何巨業話，如果發生火警的3樓和4樓因為火燒而倒冧，要視乎倒冧範圍和重量，才可以確定2樓是否可以負荷得到。
何巨業又話應該要向大廈繼續灑水，避免啲支柱越燒越脆弱，造成倒冧風險。無線電視記者陳日思報導。休息一陣，翻嚟會有其他新聞。